好，你没有经过人家同意啊。我们现在查获之后，我们现在把它移回到十八公墓那边哈。案发地为该处纳骨塔，经换弦带从长放骨灰坛处取出遭窃骨灰坛，被害家属对横井积极认识，帮他们找回被窃亲人遗骨，都赞赏有加。警讯后将依换弦依涉嫌刑法窃盗罪嫌，移送屏东地检署侦办。经警方深入追查，犯嫌系窃取股东会纪念品之兑换信件，已获取股东会之纪念品。复查扣犯嫌已兑换之股东会纪念品，全案讯后依窃盗、伪造文书等罪，函送台湾士林地检署侦办。